带着走，星星是陈老师平时有什么护肤小技巧吗？多分享吧，多待在潮湿的城市。其实护肤就是清洁和补水，其他的东西适量的，因为特别是在你年纪还比较轻的时候，就不要用营养特别高的东西，就补水就好，补水保湿。然后如果你早上刚起床的话，可以给自己按一下，因为我还挺容易水肿的。好了。